大家好，刚刚看到个消息啊，英国的首相辞职了。这个名字大家还没念熟呢，是特斯拉特拉斯，特斯拉特拉斯是吧？因为特斯拉这个名字太熟了，实际上人家叫特拉斯，叫 Mary Elizabeth Truss。这个 Truss 呢，实际上是行家的意思啊，翻译过来叫特拉斯。那他成了英国历史上最短任期的首相。那之前的那个最短的是谁呢？是这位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他叫罗切汉侯爵啊。那么他呢，担任过2次英国首相。那最短的这一次呢，96天他就不行了啊。那么这一次呢，这个特拉斯创了纪录，他才44天，那45天吧，那么他就辞职了，成为英国历史上最短的任期首相。那有人在推特上说，可能比超市的这个生菜这个保鲜时间还要短啊。那么背上这个恶名啊，恐怕是很难被打破这个记录了，因为呢，后边的人可能会注意他这记录。那特斯拉，那么特拉斯啊，他这个经济政策呢，大家知道是特别过激的。我们之前啊，还真的是想做一期这个节目介绍他的，因为最早的时候呢，是想做那个苏纳克，就是这个印度人，他后来当时都以为他能当英国首相。你看殖民地的人民啊，会到这个殖民国家当了首相，这是解放区的天多么懒的一件事啊，是吧？结果呢，苏纳克败给了这姐们儿，这个特拉斯啊，可以说也是一个非常精干的这个中年的这么一个女政治家，干净利索啊，那么上的也利索，是下来也利索。他的经济政策呀，他就是在这个英国的通货膨胀指数增到10%以上，整个生活能源支出居高不下，国家经济面临这个萎缩的恶劣情况下呢，他就任了。但是呢，他在竞选过程中啊，他这个大力主张的那些什么低税收自由经济啊，曾经让他超过了这个印度人苏纳克。但是印度人家现在也是英国的国籍了哈，但是现在呢，这个政策反而不行了。那么他在这个火速取消了这个减税计划之后呢，开始削减这个公共开支，但是依然呢挽救不了他的这个政治生命。那么特拉斯上台之后啊，这一系列这个减税计划呢，主要是包括这个约翰逊政府当时在任的时候，把这个公司税调高啊，当时呢从19%调到25%，取消45%的这个最高所得税率，降低基础所得税率从20%呢降至19%，冻结这个酒税的税率啊。那么对国际旅客呢免征购物税啊，它就减税嘛。那么这些措施呢后来全改了，换了一个财政部长，把他这个财政部长呢，那财政部长比他还短，换了以后呢没用啊。那么现在呢，就是说在这么高通胀情况下，你减税那是杯水车薪啊，那是一个泡影。所以呢，他的政策确实是不起作用啊，对这个高能源价格呢，这些补贴计划也不行，所以呢，他就只能辞职了。那这个生于1975年的英国女政治家呀，应该也是女首相里边肯定是年龄最小的了，是男首相里边我还真没查啊。那么到现在为止啊，今天啊，他辞职前他还是保守党领袖。那之前呢是这个大卫卡梅伦是吧？然后特蕾莎梅，然后这个乱蓬蓬头发的这个约翰逊。那么他现在呢也辞职了。那据说呀，他辞职之后呢，党内啊呼声最高的又想起约翰逊了，这哥们儿又觉得约翰逊还靠点谱啊，后边这个还不如他呢。那当然了，也有说法呢，说这个现任的财务大臣啊，就比较亲中的这哥们儿还是比较有希望的。我倒是觉得那个印度的苏纳克是不是能上去啊？这个特拉斯啊，可以说是年轻的时候在大学呢，就是有这种政治家的苗头。用咱现在的话说，那就是学生会领袖里边刚刚的那种啊。他在牛津大学莫顿学院啊，然后就担任了这个自由民主党主席。后来呢，96年加入了保守党，曾经在这个壳牌公司啊和这个大东电报局工作。然后呢，在竞选下议院失败之后呢，后来呢，在2010年他当选为这个西南诺福克郡的议员。那作为后座议员啊，他主要是在这个呼吁呢，在这个类似于儿童啊、保育啊、妇女权利啊、数学教育啊等等，他创立了这个保守党议员的这个自由企业小组啊，撰写了很多论文，应该说是年少有为的政治家。你想想啊，40多岁当了英国的首相，还是女的，绝对是年少有为。可惜呢，太着急了啊，他的政策太激进了啊，也能看得出来，这是一个干净利索的人。上来就3把火，他是5把火，结果烧了一会儿不行啊，这9天1把火嘛，
干脆我就辞职，特别干净利落啊，这么个人，我倒是觉得，哎，这还挺好啊。这个首相，你英国的这个首相辞职的频率啊，怎么你也赶不上日本这个民主国家，你发现了吗？这个首相制的这个国家啊，他就是再辞职，国家也不会太大乱，哎，不会把权力呢集中到一个人手里边。而总统制的国家，你比如现在像普京，他左挪挪右挪挪，把所有的权力抱到自己手里边，就把这个国家带向了一个不可知的结局，是吧？那这个特拉斯啊，成长速度是很快的啊，他从2012年到2014年期间呢，就担任这个儿童保育和教育这个议会副国务卿啊，在卡梅伦政府里边呢，任命了他当这个环境、食品和农村的这个事务国务卿啊，卡梅伦辞职之后呢，这个那么特拉斯呢被特蕾莎梅呢任命为这个司法部长，兼大法官，所以呢还是比较受重视的。那么她也成为了历史上第一位女大法官。那在2017年大选之后啊，特拉斯就成了这个财政部的首席秘书。那么特蕾莎梅辞职之后呢，是2019年嘛，特拉斯呢他就支持这个乱蓬蓬头发约翰逊啊，支持黄毛约翰逊呢，成功竞选了保守党领袖，以及后来的总理。那后来呢，特拉斯呢就被任命为那国际贸易国务秘书和贸易委员会主席。可以说呢，他担任了很多职位啊，那么担任的时间都不是很长啊。19年9月呢，他又担任这个妇女和平等事务部部长。那么在2021年的这个内阁改组中呢，又被约翰逊提拔为外交大臣。所以呢，经验呢实际上都是并不是太深啊。那么他还参与了这个英国呀在欧盟英国伙伴关系的这个谈判，担任这个理事会主席。那么约翰逊辞职之后呢，他就竞选了这个英国的保守党领袖的选举，那么战胜了这个印度裔的苏纳克。当时啊，我做苏纳克那一期的时候没播啊，我自己编辑了很长时间，没想到这个苏纳克不争气，以为他当选之后我就能放的，没当选啊。所以呢，当然他的这个就是特拉斯当选之后啊，他的基金政策确实让人眼花缭乱。我们想做期节目介绍介绍，有的我看不懂，没有认真去看，有的觉得他一直在变。那么他就在今天啊，就在1个多小时前，他在任职44天后呢，在唐宁街外的这个一次演讲中呢，宣布辞去英国首相职务。所以他成了英国最短命的首相啊，任期最短的，不是最短命的，任期最短的首相。你说这个事儿嘎不嘎呢？是有点嘎，但是呢，英国很多人啊，确实已经对他失去信心了，有点像咱们说的那个赵本山那个段子里边是吧？说这个，那个说那个葫芦娃的段子嘛，那个大人谁干那事儿啊，是吧？就是现在呢，英国人也认为需要一个成年人来接管保守党，成为一个能代表所有英国人的首相。在英国的光芒不可逆转的熄灭之前，这个人需要尽快的做到这一点。但显然呢，特拉斯呢，过了这个门槛了，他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。那他下一次再出现就像我们之前说过的那个，像这位比他之前还要短的，但是96天的这位这个文图沃斯侯爵呢，复出这哥们儿也担任2次首相，那还真说不好。他也许还有出来的机会，但绝对不是近期了。那好的，关于英国首相辞职这个消息呢，和大家聊到这儿，谢谢您的收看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